情要埋藏多少年，一封信要迟来多少天，两颗心要承受多少痛苦的煎熬，才能够彼此完全明了。饿了吧？饿。我给你做饭去啊。好，你先歇一会儿。不愿保留你的爱，那是对他无言的伤害，伤痛的心一片空白，如何面对那迟来的街道太迟了，明天你就要带着他走进结婚礼堂，我羡慕他，同时也给你我最深的祝福。你应该会明白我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报告啊，大米报告。大米做的大米加了点面粉，你吃的是半圆肥的，好好吃吧。嗯，挺香挺多的。嗯，好吃。好吃，做了好多，明天当早饭也行。